我们在菜刀的阴面涂上纳米溶液，等自然干透后，纳米涂层就做好了。我们在没涂涂层的一面滴下水，水珠会残留在菜刀面上。我们再看一下做了涂层的菜刀面是什么样的效果。水珠会滴滴滚落。我们知道，菜刀之所以会生锈，是因为和空气中的氧气和水汽接触，或者是切菜、切肉、切水果的时候和食物中不同的酸碱液体接触。虽然我们经常清洗菜刀，但是菜刀表面的液体仍然会残留，从而留下细菌和腐蚀性液体，容易导致刀面生锈和污染。纳米涂层无色透明，不影响菜刀表面的质感，有疏水和防腐蚀的性能。而且更重要的是，纳米涂层的主要成分是二氧化硅。二氧化硅是玻璃和陶瓷的原材料，也就是我们喝水的杯子和吃饭的碗一样的材料，安全无毒环保。